Hello， 大家好，我是 Nicky 带你飞。在我上一期影片有提到高位盘整哦，比特币和以太币都还是处于这一个重要的阻力位置，还未突破。那接下来的这个比特币是否要开启这个回调呢？那回调会到什么位置？接下来还有什么操作机会？那我们马上去看。好，我们来看比特币天图，今天的日期是6月28号晚上7点38分，马来西亚时间。好，那我们可以看得到，比特币正处于这个高位的位置哦，去盘整哦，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阻力位置。目前呢，都还没有突破的，就是没有成功突破我之前提到的这个3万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阻力位。那我是在5天前呢就有提到了3万一的这个位置是我们需要去留意的。比特币挑战了几次都无法突破，那是不是意味着就是有出现这个回调之后再继续的往上去涨呢？那待会呢我们会去4小时图看。那现在整体的这个比特币的走势哦是完全没有出现任何的这个方向的，它就是在这个位置去盘，所以我们需要更加的耐心的去等待这个方向出现，再来右侧去进行操作。那如果你要左侧操作的话，也就是说在阻力的位置做空，支撑的位置做多呢，待会4小时图呢会给大家知道。那切换4小时图之前哦，在这里呢我要给大家去留意几个很重要的支撑阻力位。那第一个很重要的支撑大家要去留意的就是这一个位置哦，这个是之前阻力一直无法突破的，那现在呢已经是成为了一个很重要的支撑。所以第一个支撑是在29800到29600，那第二个支撑呢是在28500到28300，这两个非常重要的支撑。好，我们来看比特币的4小时图，我在昨天的影片有提到，中间这个位置哦，千万不要去进行操作，要操作可以等阻力的位置或者是支撑的位置哦。那我在这里是有画了一个紫色的框框哦，这个紫色的框框是什么呢？好，我现在打开的这个是 Nicky 带你飞的会员群。那在昨天5点28分的时候，我就有提到比特币这几天的震荡盘整哦，并没有什么操作机会，尤其是在中间的位置。那我等待的机会呢，是在紫色格子的位置哦，就是在这2个位置。那在昨天呢，它是有上涨到了紫色格子的位置，但可惜的是它没有碰到这一个重要的阻力线，就在31057哦，它是在3万1的这个位置就下跌了。那如果说你是在这个紫色的格子位置找机会，那它昨天呢是有上涨到这个位置了。如果你有分批进场接到这个空啊，那你就有做到空的这个机会。那怎么说分批进场呢？就是你在这个格子的这个区域内啊，就是分批去进场，也就是说它插到了这个位置下回来啊，那你就是有进场了。那我个人是在等它插到上方这个位置，然后再下回来啊，才去考虑做空啊。但是它就到了这个位置之后呢，就往下去跌了啊。那现在也是没有下跌到我提到的这个很关键的支撑位，所以目前在中间的位置呢都是不进行操作的。那我现在等待的依然还是这一个阻力线还有这个支撑线去找这个操作机会。如果说接下来的这个比特币下跌到了这个支撑的位置，插针回到来上方呢，那我会在这一个位置去接多。那接下来的价格行为，如果它是直接跌破了，并没有收回去29800上方啊，接下来将会有出现这一个回调。那这一个回调我刚才在天图就有提到了，它将会下跌到下一个的这个支撑位置。所以接下来大家一定要密切的留意比特币会出什么方向，因为它在这一个位置盘得够久之后呢，将会出一个方向。所以上方的阻力位置还有下方的这一个支撑位置呢，大家要多加去留意。比特币假突破之后再次的去挑战这个阻力位，一次没有破，那第二次挑战呢也是没有破，所以目前的这个比特币回调的预期呢还是有的，但是它就没有跌破这个前低，所以大家要去留意接下来的这个比特币，如果说没有突破这个阻力位置创出了这个新低呢，那将会有出现这个回调。如果你要注册户口，可以在影片的资讯栏下方点击这些链接去注册。你可以看到有交易所的活动啊，有送你额外的这个奖金奖励哦，高达$100到$1000哦，大家可以查看影片的资讯栏下方。那如果你要进入我的这个 Discord 会员区，可以点击加入，点击社群进入我 Discord 的群组。任何不明白呢，可以 Telegram 联系我们。那如果你要进入 VIP 的代单群呢，也可以 Telegram 联系我的团队。好，我们下去看以太。
好，我们来看以太币的天图。我在昨天的影片有提到，以太币一直不破的就是这一个阻力位置。那你可以看以太币是非常漂亮的，就是在这一个位置去盘整了，而且是盘了好几天的时间。目前呢都还没有出方向的，可能就是在等比特币。那已经盘了有6天的时间哦，但它一直就是没有破这个阻力位置，所以接下来如果它可以突破，将会开启一波新的一个上涨行情。所以你可以留意这个阻力位置能不能突破。再来右侧去开这个多，那接下来如果比特币跌破了这个重要的29800到29600的支撑区域，那以太呢也会跌破，那跌破呢将会看向这个0.618的1786。好，那我们现在去看以太的1小时图。我们来看以太币的1小时图，以太币之前都是在这个箱体里面去盘的，就是我之前直播的时候就有提到，它在上方的阻力位置受挫，就下跌到这个支撑位置反弹哦，直到它跌破之后，我就不再参考这个箱体了，因为它正在走的呢，就是走出了这个下行通道，所以接下来我会留意的就是通道上方的这个阻力位置哦，能不能突破？那大家就可以去留意这一个位置跟这一个位置哦，这两个呢是目前测试最多次的这个趋势线。好，那我比特币和以太币的分析就到这里了。最近的行情是比较磨人的，因为它是一个超短线的一个来回去刷，那有很多人可能不太习惯这样子去刷，所以我建议呢，就是你可以等它出了这个方向，或是到了重要的阻力和支撑呢，再去进行操作。那在合约的这一个交易里面呢，最重要就是你一定要有足够的耐心，等待有质量的操作机会，而不要频密的去进行操作。好，那我们下一期影片再见。这些都不是投资建议，只是作为参考。拜拜。Niki 带你飞，Niki 带你飞，加入 Niki DNF， 大家一起飞，Niki 带你飞，Niki 带你飞，加入 Niki DNF， 大家一起飞。